大家好，这里是看的说。我们今天的话题是关于维生素和矿物质。对于运动和健身人群来说，因为维生素和矿物质属于微量元素，所以在我个人的观念之中，它们对训练的直接作用并没有那么大。也就是说，不造成严重的影响，除非是体内严重缺乏某种营养素。但是作为7大营养素中的2种营养素，我们还是要拿出来说一说。我们先来讲维生素。维生素是身体生长、代谢、发育的重要物质。人体没有制造维生素的功能，所以必须要通过外界的摄取来补充。维生素可以促进酵素的化学作用。酵素是一种蛋白酶，它的作用是帮助人体消化各种食物，获取营养。所以维生素也可以被称为蛋白酶的辅酶。下面我来说一下哪些维生素对于运动健身的人来说比较关键。第一种，维生素 B 族。维生素 B 族有12种以上的维生素，它们是维持神经兴奋度和保持精力充沛重要的物质。B 族能够加快能量代谢，消耗脂肪，增加肌肉力量。经常运动健身的人需要补充更多的蛋白质和碳水化合物，因此需要大量的维生素 B 族帮助代谢。与运动密切相关的是维生素 B1、B2、B6 和 B12。维生素 B1 主要跟碳水化合物的代谢有关，还会影响脂肪的代谢。维生素 B2 与脂肪、碳水化合物、蛋白质的代谢都有关。维生素 B6 帮助体内的糖原转化为可利用的葡萄糖，帮助氨基酸转化为能量。维生素 B12 影响脂肪和氨基酸的代谢。由此可见，维生素 B 族对于参与运动的人群来说非常重要。第二种，维生素 C。VC 是重要的抗氧化剂，在运动的过程中，身体的细胞会受到损伤，产生自由基。自由基与正常细胞的结合会造成细胞的功能丧失，甚至造成癌症。VC 有利于损伤细胞的修复，甚至有些还原型 VC 还可以将受到自由基攻击的细胞进行功能还原。VC 同时参与胶原蛋白的合成。胶原蛋白是什么组成的？其实就是氨基酸加水加 VC。第三种，维生素 E。维生素 E 同样也是抗氧化剂。维生素 E 可以维护骨骼肌、心肌、平滑肌以及外周血管系统的结构和功能。它与细胞膜功能、免疫功能以及神经系统的功能都有着密切的关系。3种重要的维生素我们讲完了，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维生素的补充问题。维生素大多存在于新鲜的水果和蔬菜之中，因此大量而多样的补充新鲜的水果和蔬菜就可以解决维生素的缺乏问题。与运动相关的维生素我们讲到这里，下面我们来说矿物质。人体内约有50多种矿物质，在这些无机元素中，已发现大约有20种元素构成人体组织，维护生理功能、生化代谢所必须。除了碳氢氧氮主要以有机化合物的形式存在以外，其余的被称为无机盐或者矿物质。矿物质对人体的作用有很多，与运动健身有关的包括促进脂肪代谢、维持体液酸碱平衡、减少运动过程中因运动引起的免疫功能变化等等。下面我来说一下哪些矿物质对于运动健身的人群来说比较关键。第一种，锌。锌促进人体发育和组织再生，维持肌肉正常代谢和功能，参与雄性激素也就是睾酮的合成，影响肌肉蛋白和 DNA 的合成。这些功能都影响着肌肉的生长，影响能量代谢与酸碱平衡，同时提高免疫力，提升快速糖酵解的能力。这点正是针对于体积型肌纤维的。通过以上这些作用可以知道，锌对于运动人群，尤其是以改善体型为训练目标的人群，会产生直接的影响。第二种，铁。铁对于参与有氧运动的人群有重要的作用。大家都应该听说过血红蛋白。血红蛋白携带氧气，将氧气输送到人体各部位，而铁是血红蛋白主要的组成部分，因此铁和氧气就构建了重要的联系。所以铁对呼吸、能量代谢、氧气的供应能力起到了提高的作用。第三种，钙。钙并不能直接提高运动能力，但是肌肉的收缩需要钙离子的参与。在这里刨个坑，以后我会跟大家讲讲肌肉收缩的问题。好，回到我们的主题。当缺乏钙质时，肌肉收缩的能力下降，容易出现肌肉痉挛的情况，肌肉力量、反应速度以及心脏泵血的功能都会下降，同时还会出现骨质疏松的问题。第四种，钾。我想大家都听说过横纹肌溶解吧？肌肉缺乏钾就会造成这样的结果，
钾对我们的神经和肌肉系统都有着重要的影响作用，主要因为钾可以维护细胞内外的酸碱平衡以及电离子的平衡，所以钾也是对运动者而言非常重要的矿物质。刚才我们介绍了维生素和矿物质的基本作用，以及与运动相关的维生素、矿物质的种类。下面我们来介绍一下维生素和矿物质补充的数量问题。对于运动和健身者来说，无论缺乏维生素和矿物质，都会造成身体不同组织相关浓度下降，以及某些特定酶活性的降低，身体酸碱平衡被破坏。持续缺乏一段时间后，才会产生机能的失调，例如体能的下降。但是相反，维生素和矿物质过量的摄入，对于改善机能也是没有必要的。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坐标图 ，X 轴代表运动的输出，也就是一个人的运动表现 ；Y 轴代表维生素和矿物质的摄取数量。可以看到，当维生素和矿物质摄取不足时，运动表现的能力差。随着维生素、矿物质补充的数量增加，运动表现的能力逐步提高。当达到适量时，运动表现最好。随着补充量继续增加，运动表现会出现下降的情况。结论是，适量的补充才是最好的。至于你个人应该补充多少，很多国家和机构都有相关的数值推荐，你可以自己去查询。我个人对于该补充多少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观点比较开放。我个人认为，因为运动健身的人群每天训练代谢掉的物质比较多，例如汗液、体液等等，所以运动人群的推荐量一定要比普通人群推荐量高一些，甚至高2到3倍也没有问题。放心，毒不死你的。例如维生素 C 的推荐量是每天摄取300毫克，但是如果你吃了3000毫克的维生素 C， 最多就会出现轻微的腹泻。所以多吃一点不会毒死，但是少吃或者严格按照推荐量来吃，我相信对于运动人群来说是不够的。还有2个特别的情况需要给大家介绍。第一，维生素具有生物活性，在摄氏60度以上，维生素的生物活性会逐步降低，甚至会被消灭。华人吃蔬菜的习惯基本上都是把蔬菜做熟了再吃。我告诉你，吃炒菜其实就是在吃浸满了油脂和各种调料的纤维素。想靠吃炒菜或者煮菜来补充维生素，你肯定是想多了。因此，吃生鲜蔬菜才是补充维生素的解决方案。矿物质一般没有温度高低的这种疑虑。第二，矿物质要想补充充足，就一定要让食物组合的种类丰富多彩，因为不同的食物含有不同的矿物质。如果经常吃固定的几种食物，那么往往就会缺乏固定食物中缺乏的矿物质。下面我们来说一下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补充时间。维生素可以分为2种，水溶性维生素和脂溶性维生素。例如，维生素 B、C 是水溶性维生素，维生素 E 是脂溶性维生素。从名称上就可以知道，水溶性维生素是溶于水的，脂溶性维生素是溶于油的。那么记住，水溶性维生素要1天多次补充，因为随着身体汗液和体液的丢失，水溶性维生素在身体内的含量也会降低。但是脂溶性维生素1天补充1次就可以了。下面结合训练，我们来聊一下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补充。训练前、中、后是补充维生素和矿物质很好的时机。训练前要关注补充维生素，这样可以提高身体在运动中能量和脂肪的代谢能力，维持神经兴奋度。训练中要关注补充矿物质，防止身体酸碱度失衡，充分发挥免疫系统对身体的保护能力，促进脂肪的代谢。训练后，维生素和矿物质一起补充，补足训练中丢失的部分，同时对于身体的恢复有积极的影响。对于1天的时间来说，早餐和训练后是维生素、矿物质补充的最佳时机。好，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话题。维生素和矿物质虽然都属于微量元素，但是对于保持身体健康以及增加运动表现都有着积极的作用。与运动相关的维生素是维生素 B 族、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其中维生素 B 族是最重要的。与运动有关的矿物质是锌、铁、钙、钾，其中锌是比较重要的。第二，在补充维生素和矿物质方面，原则是适量补充，但是何为适量，这就很难有人说清楚了。所以我个人建议大家一定要让自己的摄入量比推荐量高一些。如果你的训练强度大、时间长、压力大，那么就更要注意这一点。第三，要想充足补充维生素，就要食用大量的生鲜蔬菜和水果。维生素的生物活性会随着温度的增加而降低，甚至消灭。一定要避免使用超过摄氏60度的温度加热，
要想充足的补充矿物质，就一定要将食物丰富化，不要长期食用固定食材，要定期调整变化。最后，训练前要重视维生素的补充，训练中要重视矿物质的补充，训练后维生素和矿物质都要补充。希望今天的话题可以帮到你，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